大家伙都知道吗？这都是司仪给我们造的福啊！司仪，你是我们天津头人的救星，你是天下人的救星，我们要给司仪建庙，！其实，我跟你们一样，都是天尽头的人，为自己的家园做些事情是应该的。我只想像你们一样平凡、安定、快乐的过日子，这样子我就满足了。牛郎哥，夏哥哥，司仪，你终于成功了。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美的天尽头，花开了，鸟叫了，家家炊烟，户户笑语，一切生命都活过来了。是啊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不，要谢谢你，还有你父亲帮忙，要不然我也不可能拿到水牌。应该是我要谢谢你们。哎，全村人都已经到镇上去庆祝了，咱们一块儿去吧。他们见到你啊，一定会非常高兴的。其实，
我最想要见到的人是牛郎哥。你难道忘了，当初是谁把你赶出天尽头的？以后你一定还会遇到许多问题。四姨，你跟我回淮水去吧，回到我父王身边，我们可以一同治理水害，可以为百姓解忧。你知道，这是不可能的。 难道我对你一点都不重要吗？不是的，你对我很重要。不过这个感觉，跟我对牛郎哥是不一样的。一直以来，我都把你当成自己的亲哥哥。但是我喜欢你，你对我就没有一点别的感觉？谢谢你。 你一直以来对我很好，我心里明白，但是我明白了，你还是离不开牛。 对不起，司音，怎么也不肯出来。他再不出来，司音就跟别人走了。跟谁走？慧真水的那个呗。是夏言吧？就是他。这关键的时候，牛郎哪儿去了呀？他就是死也不肯见司音。他没脸见他。他不知道司音还爱不爱他。当然还爱他了。这回他伤透司音的心了。别吵了。 我预感要出事，快分头去找牛郎。牛郎哥！牛郎哥！牛郎哥！ 牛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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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牛郎哥！ 什么东西啊？牛郎哥的笛子。好，来福，你告诉我牛郎哥在哪里？牛郎哥，来福，来福，你怎么不走了？ 你要带我去找牛郎哥的，来福。司音，你别着急，牛郎应该就在附近，我们再找找。
牛郎，牛郎哥，牛郎，牛郎，牛郎哥，牛郎，牛郎哥。我们问心无愧，虽死犹生。问心事，你是我和司音爱的见证，我一直把你挂在胸口上，我们说过要永远永远不分离。你知道什么是美满姻缘吗？这个简单，这个问题的答案就是你这辈子得跟我学东西，下辈子还得跟我学东西，就是天天在一起，懂吗？那就是永远不分离了。对了，那我就可以天天和你在一起了。那我以后就可以天天和司音在一起了。牛哥、来福、金鸡，你们听到了吗？听到了吗？我好开心啊！我好开心啊！牛哥。是我违背了自己的诺言，对不起，司音。
不能寻死的。我们说好的，你不记得了吗？说好你永远都不要离开。是谁竟敢动用金鼎水牌？是司音，不过司音他自己倒没有这么大的本事，而听说是那个叫大禹的黑大个帮了不少的忙。他还有一个儿子叫夏言，您知道吗？夏言一直都很暗恋司音的，还差点啊娶走了司音。这次他们父子这么卖力气，借口解救天下苍生，哼，还不是徇私啊。来呀，给我传平水王大禹上天庭。母后，这件事还是不要追究的好。为什么？还不是袒护那个夏言。我没你那么自私。母后，汉灾几乎毁灭天下，人怨天怨，如今已经解决，天下太平，百姓一向既福不济祸，慢慢的他们就把事情给忘记了，还会对您感恩记得，我们何必又重新再提起呢？司音私自动用水牌改天换地，他简直就是代替母后的位置，犯了这么大的错，怎么可以就这么算了？说你蠢，你还真是蠢。整件事情来龙去脉你最清楚，如果追究起来，你的责任最重大。你要母后怎么为你应付？锁住天下水源，这可不是一件小事。如果众神追究起来，还不是要母后来承担吗？火神爷，你这就要走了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？我是谁不重要，我来只是提醒你，你的事情还没有了结呢。什么事？要我看，这场祸事要怪只能怪一个人。谁？哪个妖女就不提她了。如果不是夏言帮她，她什么事情也做不了。夏言助纣为虐，让人不要供奉你，那好日子怎么能长长久久啊？有道理。哎，夏言那个混账小子在哪儿呢？就在东北角的沙漠里。谢了。
吃什么好东西了？听了也没用，你还是安安分分闻你的香吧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自从这三公主呢把水引到天的尽头之后，这老百姓们过得越来越好，我的供奉也越来越丰盛了。什么五花圆蹄、烤肉、大馒头、小饺子，都甭提多好吃了。怎么没人给我供奉啊？哎呀，你的神位太低了，你的庙门口又这么小，那圆蹄供奉给你，早晚都让老鼠吃掉了。那你给我说说这烤肉是怎么回事啊？烤肉，我跟你说，那烤肉呢，就是用五花猪腿肉，先烤一层，然后擦蜂蜜。再烤一层，再擦蜂蜜，再烤一层，再擦蜂蜜啊！夏小厮，终于知道你火神爷爷的厉害了吧？啊，就你这么神气！敢把我的家务事不说，还敢在我父王的寿诞上，这回不妙，大放厥词！哎，等等等，你走了我怎么办？理不平我要管。这事你怎么能管得了？胡说！到时候这两个一个少了胳膊，一个少了腿，都会记在咱们账上。谁悄悄离开？是呀，这两位爷要是打出好歹来，我也负不起责任。得了，我也砍吧。你爹不过是个治水的，生了你这么个狗儿子，没本领不说，还敢逞强？不准骂我爹！骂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你爹见了我爹，连头都不敢抬。现在天尽头家家都有了水源了，我就不用再送水了。我看牛哥闷得慌，我带他出去走走。好啊，我已经包好水饺，等你回来下锅。好啊，我先拿黄瓜洗个澡，然后再咬一口丝瓜。你，夏哥哥，夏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会这样？祝融。夏哥哥，哎呦，司音，没想到在这儿碰到你了啊！你是谁？你就是那个穷小子。这儿就是你们的狗窝。司音啊，放着天庭的琼楼玉宇你不住，天庭的公主你也不做，跑这儿受这苦来啊！失去的话，你们两个人。都给我滚远点儿，省得给这个夏小厮陪葬。你，司音，牛郎，你们快走！不行，夏哥哥，你伤得那么重，不可以丢下你不管的。你们快走，走啊！不行，夏哥哥，你伤得太重了，走，走啊！啊！夏小厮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走啊，夏哥哥，快走！我不走！走啊！不！呀！牛郎哥，不要！牛郎，开！放开我！牛郎，你不是他的对手啊！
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害怕吗？我不是人，我是神。牛郎哥，放！天大的祸呀！土地公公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祝融呢？祝融他。
信天王不会放过我们的，他一定会把我们这里夷为平地的。哎呀，二公主，你可别这么说，我这人胆小。我不明白，你们说祝融是火神，天神不是长生不死的吗？是这样啊，这个世上啊，有五行金木水火土相生相克，已成万物，啊，神也不例外。火神祝融的法力生命那是随火而生，随火而灭的。是啊，他的精火已尽，恐怕谁也救不了他了。是的，是的。可是，火神的精火怎么会是用井水就能扑灭的呢？这一点，我也想不明白。不过我们现在要想的不是这些，而是要想办法，怎么应付西天王。我看到天泛朱红，有血光之灾，这是个凶兆。司仪汉拔，你们赶快带夏大哥离开。火神的金火是我扑灭的，让我接受天谴吧。牛郎哥，我们说好的，不管发生任何事情，风风雨雨，一生一世我们都不分开。三公主，你不知道，这西天王雄霸一方，势大气粗，这件事会牵扯到方方面面的。如果西天王想找麻烦的话，咱们大家恐怕谁也躲不开呀。弄不好啊，咱们整个天尽头都要受到牵连呐。是啊。二姐，我不想牵累你，你还是先回去吧。我不回去，夏言伤得这么严重，我怎么能回去？我回去了，谁照顾他？不管怎样，我决定留下来，我要和夏言共同面对。什么人在门外，吵得本王无法安寝。陛下，我什么也不想听。火神祝融被扑灭天火，亡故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一拳把你打出西天去。大王，这是微臣云端亲眼所见，祝融与夏言大打出手，王子身受重伤，精火熄灭而亡。不，不，不！哎，大王，哎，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融啊！大王，大王，融啊！融啊！我的蓉儿，不可能！你刚才说，这是谁干的？是平水王大禹之子夏言所为。不可能！一个管水的小子，这怎么可能？他有什么本事打败我的儿子？大王，这一定是天庭所为。祝融命丧于天庭三公主家门外，绝非巧合呀。大王，三公主肯定与此事有关联。大王，火神祝融虽殒命于玉帝三公主家外，但此三公主早已被贬下凡间，法力尽失啊！若没有天庭相助，一弱女子与其凡人丈夫，有何能力熄灭火神天火，杀死火神呢？大王，
祝龙小爷丧命，臣等心痛不已，还望大王查明因由，再做定夺。这难道还要再查吗？这分明是天庭对我西天权威的挑衅呐！大王明察，西天绝不能就此罢休啊！天庭如此残害我儿，意在断我西天之后。来人，在！你马上带人，把天庭三公主司音及其合谋者给我抓回来。谁要是胆敢包庇，格杀勿论。只爱这一次，天尽头啊，长相依，悲欢只为你。谁让我只为你动情？